对。但是我们今年的这个圣诞的活动呢，和往年有一点点不一样。安主可不可以告诉我们有什么不一样的？好，今年呢，首先很高兴看到大家。我们呢，每年都会有一个圣诞的晚会，但是呢，今年呢，我们很特别。我们呢，特别状态就是今年是年长的、年幼的，然后讲中文的、讲英文的，全部都在一起，我们来庆祝这个节日。因为今年呢，我们要想大家知道一个事情，我们庆祝这个圣诞节是有一个原因，你知道是什么原因吗？什么？答得很好，我没有奖品。对，所以呢，我们看看到左边那个 左上角这个有一个小小的这个字，写的什么？大家能看到吗？ Jesus is the reason for the season. OK， 什么 season 就是这个圣诞节。所以我们等一下，我们有不同的组别去用不同的方法，有跳舞啊，有朗诵。有小朋友的歌唱，也有歌剧去今年啊表演庆祝这个耶稣的诞生。还有手上面你们有没有这个单张？你们都有了吗？如果没有的话，可以举手，我们可以发一张给你。因为等一下你要知道你们的次序是哪里。好，这个我弟兄会帮我发给我，发给传单。如果没有的话，可能就跟旁边的人 share。 好，大家，我想听了安卓的介绍以后，肯定对今天晚上的活动都非常期待啊！但是咱们在开始之前呢，有没有第一次来到我们聚会的朋友？我们首先想对你进行欢迎，请告诉我们你的姓名，来维基塔的目的，有没有第一次来的朋友？有一个新朋友 ，That's a new comer. Okay, would you mind standing up and introduce yourself? Hello, I'm也可以去咱们教会的网站 Wichita CC 的 Org
去看这个表格的。然后大家特别注意一下，我们今天的这次团契是我们本年周五晚上的最后一次，我们下一次周五开始的时间是在1月9号，请大家有时间。另外还有两个要报告的事情是，第一个是我会有平安夜烛光音乐崇拜，地点是崇拜中心，就是那边的一个大礼堂，时间是12月24日的晚上5点至6点，如果想参加的朋友请注意。第二个是12月24号到28号美中冬令会，会无锡在 Kansas City 举办，如果想报名的弟兄姊妹请在此登记嘛，在此登记。然后截止日期是12月19号，所以想报名的弟兄姊妹请抓紧时间报名。好，所以呢，我们是不是很想快点开始我们节目了？所以我们，但是开始之前呢，我们有一些注意的事项是要可以帮我们报告一下的。好，这个是英文，所以听不懂中文的朋友可以直接看。然后它就是说，第一个是我们一会儿呢，在节目开始的时候，如果你想照相，请不要站起来，不要妨碍到你后边看节目的朋友，就是自己照相就好。然后呢，第二个是请把你的电话关机或者调成震动，这样可以不影响节目的进行。第三个就是前面两排呢是留给一会儿要表演节目的弟兄姊妹，所以大家可以坐在三排以后，谢谢。好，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开始正式开始今天的节目。好，所以我们今天的程序呢，就是按照跟你们手上的这个单张一样，所以如果到你们那一组的话，就请你们自动上来准备，好不好？所以就如果没有的话，你就拿一张，你就知道你们是第几组上来表演，好不好 ？OK。好，我们第一。好，那我们就先请牧师为我们做祷告，还有一个简短的信息。
那后来有的就说你这件衣服是有点紫，不是红。那我不知道，因为是色盲，我紫和红分不清楚。今天我和大家分享的一个题目叫做真理和恩典。那我的经文呢是在约翰福音首先我们来看约翰福音第一章第一节，太初有道第二节经文呢也在约翰福音，是一章第一节一章14节道成了肉身住在我们中间，充充满满的有恩典有真理，我们也见过他的荣光，正是父独生子的荣光那其实还有第三节经文，第三节经文呢我在准备这个高光的时候我没有打上来，但是我也可以给大家念一下，是在约翰福音第十章第十节约翰福音第十章第十节，耶稣说我来了是要让你们得生命并且得更丰盛那我们特别的要注意的一句话就是我来了我来了所以今天呢经文是这样三段，那第一个呢我要和大家分享的是这个道道的含义，什么叫道？其实我们中国人是非常的懂得这个道英文呢不是很清楚In the beginning there is a word 那这个 word 就是一个话，对不对？那如果你翻成话呢，也是没有错的英文里希腊文这个词呢，应该是 logos logos 呢就是一个话，但是除了话以外呢，还有一个原理的意思，还有一个方法的意思那么我们中国呢，以前就有一个道，这个道翻译用来翻译 logos 呢，我觉得翻译非常好但是呢，我们中文的这个道和这个真正的这个道的含义呢，还是有一些不同有哪些不同呢？真正这个道的含义呢，它有一个生命的意义所以在圣经里面告诉我们说太初有道，这是第一句道与神同在，道就是神。第二句话是这道起初与神同在，万物是借着他造的，凡被造的没有的不是借着他造的这是第二句。所以呢，他讲到一个创造，那创造呢我们知道根据圣经里面讲，他不但是创造了物质的世界，也创造了人类，所以这个道还有生命意思有生命意思。我们中国人理解这个道呢，离开生命有没有呢？好像也有中国以前有句话叫道，道生一，一生二，二生三，三生万物万物当然包括有生命了，但是中国人的道呢，基本上是偏重于这个物质世界比方说中国人讲过一句话叫天行有道天行有道就是神所创造这个世界呢，它有一定的规律，按照一定规律运行，但是圣经很清楚告诉我们道创造了生命然后我们看到第一章第十四节他就讲到一个特别的意义，就是今天我们要所庆祝的这个意义，他说道成了肉身住在我们中间，那这个道成了肉身是指什么意思呢？就是指这个道呢变成肉身的形式，取了肉身的样式，他来到这个世界也就是耶稣基督如果我们圣经你有兴趣，你把约翰福音，如果你没读过的话，你把约翰福音从第一章开始读，然后你慢慢顺着次序读下去，你就会发现原来他约翰在讲太初有道，道成了肉身住在我们中间，他就是为了耶稣基督做见证，做了这样的铺垫所以我们讲耶稣基督就是那个道他成了肉身住在我们中间。那我今天的题目叫做恩典和真理，因为约翰作先生说充充满满的有恩典有真理，
什么叫有恩典啊？这个恩典最大的，当然我们讲平常我们每一个基督徒啊，在耶稣基督里面，我们的恩典也是恩典啊。但是这里面所讲的最大的恩典就是救恩啊，就是救恩。就是说，按照道理来讲，每个人都有罪的。然后我相信这句话呢，我跟很多的福音朋友谈起，他们都承认啊。如果是这样，按照圣经里面定义的罪呢，我们都有啊。但是圣经里面说，罪的工价就是死。然后死了以后呢，还没有完，死后还有审判，审判你就有一个结果啊。结果怎么样呢？那么就是两条结果啊，一个呢就是。成本啊，第二就是你得到拯救。那么怎么样得到拯救呢？就是耶稣基督来到世上的目的，他在十字架上为我们去付上这样的代价。但是我们有一个手续，就是我们要靠着信他、接受他，那这样就可以得到拯救。因为耶稣基督自己告诉我们，在约翰福音三章十九节说，三章十九节说，神爱世人，甚至把他的独生子，也就是耶稣基督自己，甚至把他的独生子赐给他，叫一切信他的不至灭亡，反而有生。啊，他给我们永远的生命，但是叫我们每一个人要做个选择，就是你是信他、接受他，还是拒绝他。那么得到这个永远生命呢？啊，就是我们在今世，我们也是可以享受另外一个恩典。主耶稣说，在十章第十节说，我来了是要叫人得生命，并且得的更丰盛。啊，前面一句话，我来了是要叫人得生命，这是耶稣基督的拯救，并且得的更丰盛，是讲到我们在这个世上，我们还蒙受除了救恩以外的另外的各种各样的恩典，或者说各种各样的福气啊。我们中国人都很知道要讲福气啊，这就是可以得到各种各样的福气啊。相信很多的基督徒在这个庆祝主耶稣诞生的日子里面已经得到这个恩典了。每一个人都可以给你讲自己人生的经历。那下面呢，我们不但是他们讲，可能还会唱，还会跳啊，表现他们，让他们自己用他们自己的语言、肢体语言、口头语言来赞美主耶稣的恩典和真理。谢谢大家。期待就是咱们教会的小朋友们表演的节目。咱们教会的小朋友真的是特别特别的可爱。然后耶稣在圣经中也有提到，他非常喜欢小朋友，因为小朋友这种纯真的内心。所以我们今天呢，就一起来欣赏小朋友表演的节目。他们分别有三个部分，第一个部分是一个音乐的演奏，后面还有两个合唱。同时呢，我们也知道教小朋友是特别特别困难，我们也感谢教他们的老师，我们一起来欣赏一下他们的节目。
Thank you.
Next 组，Next 组留在那里。还有吗？在我这边讲的。